从那天起，我好像有点喜欢下雨。 他刚开始只是要躲雨的吧。 欢迎光临，喜欢可以试听哦。他有点像是不小心飘过来的，轻轻，淡淡的。我问未来何时发生，他只是给我一个吻。他也没说他要找什么，就翻翻看看。 你有带什么？等我一下，挑一只吧，看我猜的一样。等一下，挑一只吧。 再来吧。明天我就要十二岁了，我对他还是一无所知。